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2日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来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今仔台湾各地拢正冷，合欢山甲玉山嘛落雪咯。气象署针对新北市甲宜兰继续发布10度以下低温特报。有民众伫新片南西店打恐吓的字条，警方长的追查。下晡1点，台北市政府嘛伫泽文市政府站来进行维安的演练。北韩公开金正恩实采8700吨级核子动力潜水舰的影像，伊嘛批准军工厂现代化的草案来展现强化国防的野心。来看今仔台湾各地拢正冷，透早上低温是伫新北市石碇，只有10.1度。透早合欢山、玉山嘛拢已经落雪咯。气象署伫今仔的透早嘛，针对全台湾6个县市发布10度以下的低温特报。这波日冬以来上强的冷气团哦，明仔载就会减弱，温度会回升。中南部会恢复到28度，真温暖的天气。天气的变化真大哦，所以老大人佮有心血管疾病民众，拢爱特别注意。雪愈落愈大，民众行雨伞享受这个美丽情景。合欢山对透早开始落雪，就连吐雪机拢出动作业。早上6点39分到7点26分下冰雹加冰屑，大小为0.1到0.2公分。若是合欢山，就连玉山嘛是规片白茫茫。日冬以来上强冷气团到位，玉山观测站铁光的时出现零下4.7度的低温，北地低温嘛差不多伫10度至11度尔。今天的一个本岛最低温的话，是出现在新北的石碇，是只有10.1度的一个温度，然后在桃园的杨梅也是只有10.3度。那另外可以看到，像是在整个台中以北，也都是有些出现，就是部分是11度左右的一个低温出现。台湾受到大陆冷气团影响，北部规日温度伫14度至15度左右，中南部伫18度至22度。气象署表示，拜六开始大陆冷气团减弱，温度会开始回升，中南部和东半部回温到28度，北部宜兰22度。只是后礼拜二，阁有一波东北季风来到台湾，北部宜兰会搁再变天。到了下礼拜2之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虽然说是有另外一波东北季风增强影响，是说像是在北部宜兰一个温度上来讲，是有稍微略微下降的一个趋势，但是在其他地方的话，则是没有受到太大的一个变化。气象署讲，未来1礼拜受到冷气团和东北季风影响，北部宜兰会连续落1礼拜的雨，尤其是宜兰地区要注意会有闪大雨的情形。气象署也提醒今年要伫咧北部、东半部跨年的民众，可能是湿湿落雨的天气形态。记者陈选王志光台北报道。来看台北随机杀人案发生的其中一个地点，新片南西店外口有真侪民众打字条，也毋过昨暗所有民众发现讲顶头有恐吓的字条，警方是长的追查。今仔下晡1点，台北市政府嘛伫泽文市政府站甲附近来进行维安演练，嘛发送细胞监视。大五上班时间，成品南西店外口人来客去，真侪上班的人阵，边仔规面悼念墙搭满民众祝福的话语。这是台北随机攻击案件发生代志的地点之一。不过，即马煞搁互人打恐吓的字条引起民众的紧张。这种纸条是比较不好，我们尽量不要被这种纸条吓到，也不会让他得逞。这种恐慌也不是很好，就把他抓住吧，因为他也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民众看到纸条的内容嘛，错一个。这个现场至少有员警伫自首，回顾代志发生的经过。第25暗时8点外，发现其中一张纸条啊内容无啥正常，通知边啊当地执勤守望勤务的派出所员警。看到说墙上有人贴了这个东西，看起来蛮可怕，就是好像说要再次 I will kill more people 这样子。尤其是最近就已经加派这么多警力了，然后结果还出现有这样的一个纸条，或者说有这样的一些声音出来，就我不知道为什么台湾会变成这样。根据了解，代志发生的时阵，拄啊是假日人上济的时阵，警方目前展开追查。不过附近监视器敢若一支，已经扩大调阅监视器，也甲派员采证，要查清楚大个人伊的身份，也甲目的。中山分局嘛提起，那是触犯刑法第151条，相当会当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事件依然正之一个57岁伊家抢的家属，今仔日发声明表示，感谢各界关怀支持，
时，也毋望各界注意个人的隐私。另外，社会各界若是有要捐款慰问的意思，家属是呼吁会当以家唱的名义，向其他个人也是公益团体捐款，延续爱甲勇气。台北市会伫2日下晡举行高强度演练，以真济匪徒伫市府站攻击人这个情况，无予应变处理，提醒民众无需要太过紧张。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再来看，昨昏台北捷运松山新店线的车顶有一个查甫人甲其他的乘客去弄到，伊情绪是真激动，也互线伫车厢内底黑白母，乘客是拢真惊吓，赶紧招闪嘛造成一个妇人人受伤。警方是表示讲，这毋是攻击事件，这个查甫人是甲妈妈做伙坐车，落尾嘛互妈妈带回去咯。大声喊讲，唔通搁客啊！捷运车厢内底咻来咻去，乘客向共一个方向咧走，现场乱吵吵，真侪人互塞到挂伫涂骹。车门一个拍开，有大阵人汹汹走出车厢，四界一直传出唔通搁客啊落车的声音，所有人走向出口，脚步才放慢落来。不过一路对人走的民众，也阁唔知影发生什么代志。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但大家跟着跑，我就跟着跑了。本日20时32分，捷运北门站有一名男子与母亲一同搭车，因故情绪不稳，其母全程在旁陪伴，为引发列车乘客骚动奔跑，致物品掉落。这场耶诞节意外就发生在暗时8点多，发现松山新店线，一个男性若像甲其他的旅客相嗌，情绪失控，也互线直直咧讲，引起车厢内底乘客紧张，走去其他的车厢，无想到煞引起愈大的撩动，走的过程当中造成一个妇人人受伤。经大同分局及检检察队立即派遣多名警力到场处置，现场有一名妇人在奔跑中受伤送医，为避免后续骚动。由警方护送该母子至北门站出站，经确认并非攻击事故。台北捷运也呼吁民众发现任何异常的行为，拢爱先保持冷静，唔通惊吓。伫确保家己安全的状况之下，随卡110也是通知车站的人员到场处理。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屏东今仔嘛无改平静，高雄透早大寮溪寮路、大寮溪寮路，阁有市区的三路拢传出大火。屏东的下门街早起嘛传出火烧，消防队是救出一个行动无介方便的老大人，送病院急救。怪手甲铁厝的窗仔挖开，互消防人员赶紧拍火。高雄大寮溪寮路一架规排的铁厝，2日半暝点外火烧，火烧的面积大概100平米，连外口的车嘛着多。到的时候已经火都冒出来了，对，所以没办法还确定起火户是哪一户。这个需要火调是在鉴定，应该是电线走火之类的东西，然后瞬间它有那个东西要去引燃到。当地巡守队推测可能是烧拍天造成，火伫咧1点钟内就拍花，车、铁厝拢烧甲臭火大，好甲在住户出去外口佚佗，无人受伤。毋那大寮坚定三路一栋老屋厝伫咧饭店火烧，拍火人员徛伫咧路边热水枪拍火，因为这是卖厝中人的办公室。有真侪办公的文具甲物件，消防到场的时阵，一楼拢烧了了啊！没有人员受伤受困，所以总计烧了2户。一户燃烧啊，然后左右两边为招牌的燃烧而已。电眼翕到火甲烟伫咧半暝啊12点10分左右出现，迄时大家早着下班啊。不过住户表示，伫咧火烧进前，捌听到有人在冤家。我还有听到有2个人在争吵的声音。他说有可能是电路超负荷的，也有可能，也有可能是老鼠。员工透早登去火烧现场，准备整理环境。详细原因要搁等待火调厘清。除了高雄、屏东市下门街巷仔内，2日透早7点外，嘛有人家厝火烧，消防接到通报赶到位，为导火的病厝甲无法度行的老大人救出来。门口的右侧发现一名患者，年约70-80岁，是一名男性，意识清楚，立即由我们屏东分队的2名同仁将其救出送医。这3件火烧厝案件原因还搁在调查，因为2日全台气温向降低，商局呼吁厝内底若有行动无方便的人，就要先规划逃生的方式，嘛要注意用火用电的安全，才会使防止灾害发生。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拜三的时，有一架丽鹰航空飞偏误的飞行机，伫咧台北松山机场要起飞进前有旅客讲看到飞行机的庆恩味阁真歹，坐机飞行机顶头都要无法度喘气。丽鹰航空表示讲是空调的设备各样，嘛需换另外一架飞行机来载旅客。
机舱内底规个烟，旅客拢真紧张，有人大声喊温度咧压悬。了后，机长公布状况已经排除。冷气的关系，造成一些味道的散出，那目前尽管已经解决。旅客讲，这班飞行机是要飞去偏湖，比78619的航班，拄要起飞的时阵，就出现插片的味，还佫有大量的烟闻出来，甚至有人头壳晕无爽快。虽然机长讲状况排除，不过所有的旅客要是讲要落飞行机，烟雾状况确实是弥漫到，连我这一种可能气管比较不好的人是会有点无法呼吸的状况。我们向他比叉叉，对，那有些人已经有点尖叫或是嚎哭，后来是还好，机组的2位小姐有帮我们去反应。针对这点，立营航空表示，24位台北飞去偏湖的B78619航班，若要起飞的时阵，因为客舱空调过样，考虑安全，飞登去停机坪检查，派另外一架飞行机载旅客，24暗已经到偏湖，造成旅客不便，感觉真失礼。另外，平安暝中营 BR06 航航飞去洛杉矶的飞行机，在半中途出现各样的信号。因为考虑安全，转降到关西国际机场检查。有旅客看到出动时，飞行机的机室顶悬有气体喷出来，有经技术分析，这是飞行机当伫咧下油。原因是因为飞机都有它的最大落地重量，好，那么如果飞机在不是那么紧急的情况之下，它必须要做落地的时候，那机长就会考虑把这个油量放掉。中央航空表示，迄当阵已经有派港机型的飞行机去台办载旅客，伫旅客停靠的时间有提供参观，造成旅客不便，因嘛有回失的。记者综合报道。刑事局的中部打击犯罪中心接到民众的报案，讲伊互一个公司伊美董事长夫人的查某人诈骗哦。这个嫌犯是讲，若投资伊的伊美的器材，至少会有将近2成，甚至会当看到3倍利润。警方调查嘛发现讲，至少50个人被骗，骗超过1亿3800多万。本案巧信主嫌对外积极塑造事业成功形象，联合其他共犯。对外以年化投资报酬率18%至300%不等之假投资合约吸取巨额资金，实际上未将资金投入仪器购买，也未和医疗单位及医美诊所签下租赁合约。全案总计吸金不法利得达1亿3800万余元。警方表示讲，这个嫌犯假做是医美的企业家哦，强调讲有真侪间大间的医美诊所，甚至是大病院，拢是使用因的医疗器材，所以一个人做伙来投资，赚租金，佮赚奖金哦，也毋过伊钱收收的人就落跑失踪了。警方嘛抓到这个嫌犯甲共犯，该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再来看劳动部甲地方政府合作来调查中人违法来引进外籍移工的事件，嘛已经开出超过1200万的罚款咯。台北新北市的专勤队嘛宣布讲，因佮抓到泰国的非法中人，用观光的名义带人来台湾，实际上哦，说是来台湾的果子园、茶园，还是工地做事赚钱。泰国籍人口贩卖兼做导游，新北市专勤队查到这个 W 女子为113年4月一直往回泰国甲台湾，大概拢会带几落个泰国籍人士入境，派工集中地工作地宿舍，拢纳入旅游行程。新北市专勤队一直跟队，伫机场抓人，成功查到跨国非法中介案件。泰籍 W 女以旅行名义招揽同乡入境工作。并陆续查获非工达61人，全案已由桃园地检署提起公诉，主嫌 W 女羁押禁见中。新北专勤队表示，乌港旅行团有一套非法的中介模式，由 W 女子先向每一个非法求职的人收39000泰国币中介费，再个请送来台湾入境员工，工作区域全台湾拢有，无论是水果园、茶园，还是工地、清洁业者的场所，拢有这个泰国人士去做工的所在。用观光名义，他们的买工费可以降到1半以下。比如说，原来如果$6000，他们付$3000就可以过来。长期关心移工权益的通市群众服务协会表示，会有表明员工实际伫做工的乱象，主要是国内确实欠工严重。按过台湾移工引进管道充满各种的阻碍，必须雇主爱靠中介体系，爱确实健全中介，甲国内法规，才有法度消除乱象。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国民党立委洪晓玲等立委去中国引起真侪争议。行政议会今仔已经通过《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修法草案，将对包括立委在内的民选的公职人员去中国都爱纳管，违法上罪是当罚1000万，嘛要来建立审查许可制。行政院版本的修法草案是规定讲，立委落任3档内，佮有落任3档内的县市长去中国，拢需要经过内政部等部会组成的联审会来审查许可。嘛规定讲，落任的正副总统，佮有中央政务人员、外管的正副馆长，佮有退役教级的军官，禁止出席妨碍国家尊严的活动。这个法案哦，佮爱送立法院去审议。再来看立法院将对若要提出的总统弹劾案投票，赞成60个人，反对51个人，已经通过了。5月19会来进行弹劾案的记名投票哦。进前嘛来申办公听会，嘛要求总统要按2届到立法院去说明。另外，针对明年度的中央总预算，佮倒伫立法院还未审查。总统赖清德总是批评在野党党预算有啥物资格讲宪政咧？今仔国民党团是批评讲违法的预算，说要强迫国会来审查。民众党团嘛质疑讲，宪法对一条是有规定讲年底就要完成审查。明年度中央总预算案目前还阁伫个立法院卡条的，总统赖清德25表示，宪法明文规定，立法院对明年度预算要伫今年12月30日进行审完。阁批评在野党连预算都阻挡，还阁有啥物资格讲宪政？阁再引起南北不满。国民党团颠倒批评违法的预算，煞爱强迫国会来审查。违法的预算要强迫国会，来一起当共犯来审查违法的预算，我们还是会依法来做该做的事情。您所说的中华民国宪法规定在哪一条？说年底以前必须要审查完总预算，不要回避问题啊，不要问 A 答 B 啊。民众党团是讲，包含前总统陈水扁甲蔡英文时期，拢出现总预算年底前无审查的情形。估计咧，2007年度总预算到当年6月15早3读通过，要求赖总统讲清楚，国家进前再违法修正这争议还未解决，朝野相对决。立法院会2人嘛处理南北党团提出的总统弹劾案，不过民进党团讲是将弹劾当作工具。你左手说宪法法庭的决议我不遵守，右手要提出总统的弹劾案，未来要交给宪法法庭审理。请问未来宪法法庭审理的结果，你接受吗？那在1月21号、22号，会邀请被弹劾人列席进行第一次说明，并被询问。那在5月19号，会进行弹劾案的投票。全约会针对第2案、第3案有无意通过下议案。根据提案时间表，明年1月14、15举办公听会，1月21日甲5月13、14召开审查会，会邀请赖总统到立法院说明。4月27会举办听证会，邀请政府人员出席表达意见。最后伫5月19，赖总统就任2周年前进行弹劾案的记名投票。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立法院之前3读通过停刊公告年金的法案，也毋过行政院是一再强调讲，这法案会互退抚基金提前破产。原来行政议会是以附属无要执行来应用，嘛讲会阁来向宪法法庭来申请实现。也毋过有教师团体是强调讲，政府若无要落实，因要上街头抗争。在南北党团人数优势之下，立法院顶一日3读通过停止提公告年金的法案，因为行政院几日解讲，若修法会互退抚基金提早破产，所以传出2日行政议会会决定对停止提公告年金附属唔执行，嘛会申请实现。决定不予附属本次的修法。根据媒体报道，行政院无比照在违法修法采取唔附属的方式，是附属唔执行，是因为宪法法庭最近复话，5位大法官判宪诉法修法违宪了后，府院高层决定以释宪来解决争议。对于这些我们公教人员来讲，我们权益马上就受损了。我们也应该会包括召开记者会，或者是号召退休人员到法院提起诉讼。也不排除就是到行政院前去抗议。有关公立学校教职员的年金，教师团体批评行政院唔执行的做法，佮讲无排除会去街头抗议。国民党呼吁赖总统应该善待军公教甲警校。请你对公教柔软一点吧。公教为了所谓的民进党标举的年金改革，已经被削其血肉了。
那今天也不过是请求停砍，卑微的请求停砍。我们当然期待宪法法庭能够作为人民权益最终的守护者，那将年改案交付释宪，并且申请暂时处分，我想这是眼前的当务之急。即马调查真恶达成共识，对立的情形也继续伫牙关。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经济部历年推动中心的政府执行长第一年，一直任内接受历年业者198万的乌西向台电施压，互台北地检署以贪污定罪起诉，具体求刑14档。第一年是台大经济系和英国伦敦大学学院的实习师。伫前总统蔡英文执政的时，加入民进党的智库，28岁就担任副执行长。今年的8月检调是接到检举，怀疑讲伊有收乌西。台北地检署今仔侦查总结，指出讲伊负责推动的国家历年重要的能源政策，佮利用伊的职务来操控台电公司的能源，影响电力申请的公平竞争，所以贪污定罪甲伊起诉，嘛建请法官判伊14档的重刑。第一年的爸母佮因小弟嘛互伊洗钱罪起诉，求刑2档。为着要抢救少子化，国民党甲民众党是提出讲要为囡仔来设台湾未来考照，政府来帮囡仔欠钱，那出事就开始欠，满18岁上济通领33万外。国家斗相共欠钱，敢真正会当来减轻父母的负担，对于生育率敢有帮助呢？咱来了解家长和学者的看法。即卖的人饲囝经济压力大，有的家长为着囡仔考虑，亲像张先生伊有2个囡仔，囡仔当出世就甲因办考照，包括家庭开销有剩的，还有囡仔的红包钱，全部拢欠伫这个考照内底。每个月比较不一定啦，可是红包钱一定会存下来。几岁要存到多少钱？我觉得可能他出社会至少准备个100万吧。那杨先生因一家伙仔，共款有2个囡仔，爸母决定甲幼儿津贴加入去囡仔的考照内底，希望累积到一定的数字，再投入股市来累积。会帮他们定存，应该是说会有个紧急预备金啊，就是他们有需要用到的话就可以用。不过，即马调查立委学美国川普的考照，提出自动投资考照的想法，甲投资 ETF 或者是成长型 ETF 加做目标。第囡仔18岁了后，预估效益有65万至100万。等于政府到管理考照，有专家烦恼讲，安尼有的人会看有食无。如果你这边给人更多的优惠，那我就把这个本来要自己存的钱，我就不要存，就存到你那个账户里面嘛。那这样的话，你政府的资源就用在那些本来就有能力为子女自己准备那个教育基金的这些父母的身上了嘛。另外，自动考照敢有可能会提高生育率？专家讲，囡仔细汉的时阵爱开的钱才是真正大条的，这才是互大家烦恼上主要的原因。18岁了后才会当领，恐惊是袂付起。所以真的要这么做的话，那可能真的要有什么？要有一个特别基金，必须要有特定的财源。比如说我们有验捐，现在市场很多就进了长照或者健保，我们真的要想想看说，那这些钱要有持续性稳定的财源。财政系学者提醒，目前无论倒一方的提案，拢需要有资金投入，所以财源设计是真重要。另外嘛，需要考虑未来少子化、物价浮动等等的因素，才会当保持长久甲稳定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昨耶诞节咯，美国的加州雪落大雨，做大水，佮引起水崩山，造成至少3个人死亡。加州的州长嘛宣布内军进入紧急状态，救援人员甲当地国民兵已经随时待命。美国加州伫耶诞节这一天落大水雨，毋但做大水嘛水崩山。根据发生社的报道，受到这波为夏威夷一路延伸到北美洲的西岸，水汽增加温暖气流的影响，估计几天内就会为加州带来几个月降雨量。到耶诞节迄一暝，美国第2大城洛杉矶部分的所在降雨量有达270毫米，当地人民紧急疏开，主要的车路嘛封起来。不过也是造成3个人死亡，其中一个查甫人去互倒去的树仔底死。I woke up at 8 a.m. with a phone call from my dad saying that the firefighters had just rescued him. And I said, from what? And he said, from 2 feet of water in my apartment. 南加州部分的所在，伫后一波较淡湿凉冷的天气来进前，雨会小可较少。若洛杉矶也是继续咧落雨，所以加州包括洛杉矶在内6个郡已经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因为真侪饮水的所在，伫今年初是发生森林大火的灾区，这个所在因为树仔拢烧了，所以较无法度吸收水分。Granddad got rescued, but the cats did not. I wanted to come and help them out because I wasn't confident that they were going to live. So I came down here
hiked here about 1.5 miles from my house in the rain. Stretched through all of this stuff and got the cats out one at a time. 美国国家气象局指出，这波冬季的风暴是由几条大气河流引起。第年度2月大月，也就是圣诞假期，为热带地区带来大量水汽，因为落大雨造成这落雨梅甲粪扫冲去路口，地区真侪路拢塌掉咧。救援人员赶紧去支援，把几下掉伫车底的民众救出来。加拿大州州长纽森嘛，伫几下沿海城市发送紧急的物资，另外加州的国民兵嘛伫咧待命的状态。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来看北韩的官方媒体最近公布领导人金正恩视察军事建设的画面。北韩嘛头一届公开长个建造的8700吨级的核动力畅水艦哦，佮宣传讲这架畅水艦有核子攻击的能力。金正恩嘛批准军工厂现代化的草案，来展现强化国防的野心。北韩头一届公开当咧研发制造8700吨核动力畅水艦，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带伊的查某囝金珠爱亲身去造船抢船。画面中，这台合作战略核攻击畅水艦表面有喷乌豆红的菜，这是今年3月以来北韩第一届展示这台畅水艦的顶半边，互大家看。专家分析，这个畅水艦计划有安核武，未来拢会成做北韩海军现代化甲水下战略的核心动力。金正恩伫现场批评南韩伫美国支持之下，照想摕到畅水艦的技术，严重侵害北韩的主权。为着加速武器升级，金正恩伫咧视察期间正式批准军工厂现代化甲自动化的草案。这项计划要放入去未来5年国家发展路线，要全面提升国防工业的生产效能，特别针对海军甲核武装备的制造能力进行技术升级。金正恩强调，推动军备现代化是面对南韩甲美国的军事威胁的时阵，为着保护国家主权甲领海孤不离中的选择，嘛要求各大研发单位爱伫短时间内完成现代化的目标。金正恩视察弹药工厂的时阵，常常要求爱扩大生产飞弹甲炮弹，外界推测可能和对罗西亚的出口关系。北韩已经派出15000位军人支援罗西亚侵略乌克兰的战争。金正恩已经侪摆强调，必须要进行武器现代化，加强作战能力。除了核子畅水艦拼势咧做，兵种伫咧东部海峡嘛试射新型长程地对空飞弹。金正恩亲身在场监督，透过千里镜观测发射的状况。报道讲，这粒防空飞弹成功测试高空拉炸技术，精准破坏200公里外空中的目标，展现北韩长豆豆建构更较好防空的拉炸棒。面对着北韩一直来展示因军事的能力，互外界来关心，金正恩甲美国总统川普的传金会，伫明年敢有通举行咧？公司新闻郑威林编译。加咱断交的洪都拉斯顶个月选总统哦，开票开要1个月，即马确定讲是立场合我台湾川普支持的候选人阿斯夫拉当选咯。也毋过因为票差无到1%，对手是无愿意承认选输。目前的执政党嘛讲选举有做手，批评讲这是违法的选举政变。El Pleno de Consejeros del CNE declara electo como presidente constitucional de la República de Honduras por el periodo de 4 años que se inicia el 27 de enero del año 2026 y finaliza el 27 de enero del año 2030 al ciudadano Nasri Juan Asfura Saba。听到全国选举委员会宣布的结果，洪都拉斯国家党的候选人阿斯夫拉的支持者是欢喜欢呼。洪都拉斯伫今年11月底举行总统大选，开票开要1个月，即马结果总算出来啊！综合外国媒体的报道，因为选情真紧绷，计票系统真乱，有差不多15%的选票是需要靠人力来算。落尾韩国的全国选委会是完成99.93%的票数的统计，其中阿斯夫拉是得到1481517票，得票率是40.26%，伊的对手自由党的纳斯拉亚是得到1455169票，得票率是39.54%。阿斯夫拉是以差无到3万票，等于是无到1%的票数，险险啊赢对手。这个结果出来了后，阿斯夫拉的对手纳斯拉亚无承认败选，强调讲毋是伫咧煽动对立，但嘛要要求支持者行去街头示威抗议。No voy a aceptar un resultado construido sobre omisiones. Esa no es mi forma de vida. Aceptar eso sería traicionar la confianza de quienes votaron y yo no vine a la política en 2011 para mirar hacia otro lado y hacerme el papo cuando las cosas andan mal.
另外，执政党籍的国会议长雷东多是伫个人社群媒体 X 发文，拒绝承认结果，表示讲这是选举政变，是完全违法、无法律效力的结果。洪都拉斯现任左派总统卡斯楚，第2023年和台湾断交，和中国建交。67岁阿斯夫拉伫政界30几年，政治立场是亲台。伫竞选期间得到美国总统川普的小听，这是伊第2摆选总统。阿斯夫拉捌讲，中国和台湾有邦交的时阵，国家的情形是比即马好买百倍，因为迄当阵国家会当得到更较侪援助，贸易活动嘛更较兴。嘛捌伫7月接受媒体的专访，表示讲，若赢会恢复和台湾的邦交，而且和美国建立更较密的关系。公司新闻单是董编译。洪都拉斯总统大选立场合话咱台湾的候选人当选哦，之前伊是讲过，那伊选调会当来恢复甲台湾的邦交。咱的外交部嘛表示讲，咱会保持开放务实的立场。洪都拉斯总统大选由挺台湾的国家党候选人阿斯夫拉选调，伊选前捌讲，若是当选无排除恢复甲台湾外交的关系。外界嘛关注未来双方关系变化。外交部尊重洪都拉斯人民依循宪政体制，并透过民主机制所选出的新任国家领导人。对于外界其他关切事项，外交部将秉持一贯开放务实的立场看待，目前没有相关评论。外头看台湾甲洪都拉斯的邦谊，双方捌建交82年。1941年建立公使级的外交关系，1965年升做大使级。不过2023年3月2日，洪都拉斯政府宣布甲咱国断交，外头都甲中国建交。原底洪都拉斯政府是真期待中国的援助，不过落尾手是双头无前后，连到面临黑暗产业崩盘、甲失业的问题，还有洪都拉斯甲中国伤兵贸易失去平衡等等的冲击。学者认为讲，台湾甲洪都拉斯恢复邦交，也是有可能。它对中国大陆本来没有那么大的重要性，它的重要性就是跟我们台湾的邦交，台湾到时候能够提供它多少援助，我想这是最重要。它不是亲台或者是亲中，它一定是考量它的国家利益。学者认为讲，离阿斯夫拉正式上任还有一段时间，中国可能也会有其他的动作。就算台湾甲洪都拉斯恢复邦交，嘛要注意中国可能报复的手段。亲像友邦性文心的新总理布莱德，被看作是亲中派，都可能加做中国积极友爱的对象。中国对台湾外交的施压，也是真恶解的困境。台湾一定要谨慎提防。记者综合报道。过来消息来看，政府拍算要修法，要求托婴中心甲监视器的画面传到政府的云端来做保存。那发生代志哦，会当申请。托育人员甲家长今仔是搁再出面表示反对，因为讲安尼会侵犯到囡仔的隐私，嘛正烦恼讲影响会外流。政策错误，拒绝监管云。这个团体老师和家长去立法院抗议，反对政府儿童托育服务法草案内底，要求托育中心甲监视器的画面传去政府云端。托育协会表示，因逐工拢爱替囡仔换尿珠啊、换衫、洗身躯等等。若是这个画面传去云端，无说离流出去，也是讲甲韩国发生同款的代志，资料互人偷摕去，要安怎？前一阵子，南韩爆发了12万笔，不管是在这个诊所、月子中心等等的影片被卖到了中国去，那我们更会担心，难道这件事情不会发生吗？没有一个官员或立委敢保证所有上传的影片全部安全。除了托育人员反对，家长也真反对。有家长讲，伊有5个囝，其中有3个是查某囝。若是咧换衫甲生活的影片伫云端，有真侪家长拢无法度接受。我不晓得到底谁能跟我保证？那我的孩子是要上托婴中心吗？还是我也号召不想让孩子隐私受到大家观看的，都不要去托婴中心，都不要上学，我们自己顾吗？那谁来养我们家？我想要问一下，有谁能够听到我们这些妈妈的心声？兵团向卫福部表达4项诉求，要求政府爱保护儿童的隐私，建立影像规范，也爱强化托育中心内部的控制机制。因也要求，若是要调影像资料，嘛爱经过家长同意。卫福部回应讲，目前规划的方向是把影像传去云端保存尔。相关的法案搁咧协商当中。
会听各界意见。记者陈心东、谢桂玲台北报道。再来看有民间团体调查指出，讲有7%的民众对立法院的表现是真无满意，对总统跟行政院嘛有超过7%的民众无满意哦。也毋过对民主选举的制度，有超过7%的民众拢表示认同。搁无一礼拜就要过新年，但是目前110个年度中央政府的总预算也拍死角，交代也未伫立法院排审。面对政治局势混乱，调野对立严重，台湾开放民主修复协会拜五也公布民调。报告显示，民众对总统和行政院的不满超过7%，对立法院的不满更加悬，甚至超过7%5%。台湾经过大罢免，调查也显示有超过7%的民众对选举的制度表示认同。学者认为，这款矛盾的现象反映出民众对立法院运作的不满。对于我投票选出这个候选人，是不是可以代表？我想大致上大家没有问题。但是选出来这些候选人之间的这些政党之间的关系搞不搞得定？那我想说，真的问题是在这部分。另外，调查嘛显示，台湾民众对民主制度的信心无较低，敢若5%的民众认同民主制度，甚至有3%的民众认同独裁制度。学者分析，这无一定代表台湾民众认同中国的共产政权，民众想要爱的可能只是一个更加稳定的政治结果。独裁也许对这些民众来讲，不等于中共统治，也许它意味着效率，也许它意味着秩序，就是说，它对于当前民主的不满足。可能转化了是他对于这些事情的失望。看到现在的这种不稳定的现象，难免感到忧心了。所以政府在这个地方上，应该以终身教育的角度来持续告诉大家说，民主政治目前的乱象是制衡的结果，这是算是好的。学者呼吁，虽然政党之间的对立造成的无稳定，影响到民众对民主的信心，也毋过这其实是咧反映民主这型现象。希望政府会使透过终身的教育，让民众了解这只是民主发展正常的过程，嘛，互无刚入场的人有机会互相沟通。记者桂宗林、曾俊佑台北报道。新竹因为科学园区人口的成长速度是真紧，也毋过政府部门的编制拢无成长。本地一个公务人员服务300外个民众，即马一个人就爱负责500个人哦，工作量是增加真济。新竹县市政府希望讲中央会当赶紧来修法，增加公务人员的名额，来减轻基层的压力。上班时间，大人拢足认真咧做工课，桌顶佮摆满等处理的公文。根据统计，新竹县这25年来人口成长约4成，不过公务人员编制却也是停在民国87年，互原地一个人负责服务300个民众，即马变做500多人。会觉得业务上比较繁重一点，然后可以给民众的服务品质也会稍微下降一些，然后。就是以府内员工的角度来说的话，我会希望可以再增加一些人手。从87年的42万7000余人，到今年11月份的59万7000余人，已经成长了40%。所以我们的这个同仁的这个承受这个人口服务比大概是高于其他县市的1.5倍到2倍。所以我们的同仁的这个负担相当的重。在新竹市无同款的状况，即马一个人就要服务超过400人，人力明显无够，基层工课拢做未完。新竹市议会国民党党团最近也准备去中央要求增加预算。我们就以动保所这个小小的单位来举例好了，他就只有这么一个所长。所以它是好地方减共建啊，哈，人口已经增加的这么高，所有的基层建设呢都在加速的进行。可是如果人员再不编制、再增加的话呢，这其实真的是会延宕我们所有的基础建设，舒缓基层同仁工作的压力，并积极落实市政建设及服务，以维持市政推动品质与市民服务不中断。目前新竹县市拢已经向内政部反映，希望中央赶紧检讨制度修法，会当按照人口数调整机制，来增加公务人员名额，除了减轻基层的压力，也提升服务效率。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过来上大的曾文水土积土是真严重，今年1月又搁因为南西地震造成文山这的土山的管线受到损害，无法度继续抽土山。水利署的团队是等个修理，嘛出动4架抽土船，24点钟来抽土山哦。今年嘛计共清出590万立方米的土，是这几档来上济。
并整个水库水面，有看到一条正长的管线铺伫咧水面，连接到岸边。这条管线就是维持曾文水库寿命的白沙港。国内规模上大的曾文水库是南台湾上重要的水资源中心，不过土山坐底情形正严重。今年一个南侧地动造成这条管线歹去，好佳在伫3月时阵拢修理好势，继续抽。甲天然灾害对水库清坐底影响降到上低。今年用4台抽沙船，24点真久共步抽，范围包括顶中下楼。今年都清出来土沙量590万立方米，创历史新高。挖科之后，我们就全力来做水库的清淤。那今年抽泥4期有完成了4艘船，我们等于火力全开。虽然在今年的1月21，大埔大地震有一部分的管线是坏掉的，那我们也全力的抢修，然后尽快的让恢复抽泥作业。加上今年水情不错，所以我们抽泥作业非常的顺利，今年突破新高。今年雨水多到3公，南水分数若是扩大抽沙船队，佮增加2条陆上的疏散管线，优化疏散设施，大幅度增加土沙疏散一个气化能量。明年设定国家积极的目标，要把年度清土沙的总量增加到605万立方米。据往年的平均，曾文水库每年的陆沙量预计量大概会有500万立方公尺这么多，所以我们希望在水库的扩容不要再减少的状况下，至少维持陆出平衡，所以每年的陆沙量我都能够把它抽出去。2009年莫拉克洪灾造成水库吨土沙量9108万立方米，对水库的寿命影响正大。清坐底土沙是延长水库寿命上重要的方法。以后除了继续用抽沙船24点真久共步作业，也会搭配曾文水库，防坐底土沙磅空，防太加大水期间用水力排沙。南水分数观测。到2060点，曾文水库的调水量74.9%，甲乌山头水库合起来有效的调水量4.2亿立方米，水情算稳定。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咸水的广济宫有一顶真有历史的桥送去修理哦，也毋过庙方发现讲送回来的桥毋是旧的迄顶，怀疑讲互厂商偷换包，庙方嘛去报案，嘛对这个厂商提出告诉。台南咸水区广济宫庙方人员摕早年留落来的文桥老相片，甲昨打送回来的桥详细比对，发现看起来真无共款。庙方质疑，即摆这顶桥除了顶悬的锁杆看起来是较旧的尔，其他零件基本上新做的共款，连原本的材质变成白砂马，怀疑送去修复的老桥去互人换掉啊，去甲警方报案。那一顶绳架完全都是新的，阮有一个足简单的想法，就是阮那顶旧的物件已经无去啊。伊就是去摕一顶新的来甲阮交差。庙方发现整顶绳架为全新品，违反契约内容，报案人向修缮公司负责人提出背信与侵占等告诉。经过了解，广济宫今年过年初2捌发生火灾，庙方这阵啊陆续咧进行修缮工程，有一对信徒自愿捐款负责文桥修复，嘛由因协助找去到桃园的厂商，这当中厂商嘛不时会汇报修缮的进度，庙方拢认为过程真正常，无料到这顶桥他们原来送回来无共款。对此，其他修复老师指出，即摆台湾新桥真少人用砂马来做啊，那这件代志的详细爱去对查。原本接这件工课厂商记者打电话过去。目前无回应。不是啊，你规定跳掉，等于讲他的你成功给他破坏拿那个会破坏是为了拿那个零组件嘛，那个雕刻的部分嘛。过他旁边的一些木座也怕呀。所以一般也都直接过来说，你修理做整座过来，整座处理。庙方表示，唔敢强调这顶文桥偌有价值，不过对在地人来讲，已经是陪伴3代人的信仰，嘛有纪念性。即摆煞伫修复的过程，哪像是失去原本的零件，互庙方无法度接受。庙方即阵交互警察去调查，伊嘛希望甲原本这物件送转来还，互因一个交代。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配合铁路高架化规划，嘉义市按算要伫嘉义基督教病院边的甲北车头附近征收土地来进行道路的扩宽。也毋过最近就有地主正不满家己吊扛棒来指控征收无公平，损害着因的权益。乌底白字的扛棒顶面写着，请市长毋通听财团的话来拆伊的厝。
这个吊伫家己基督教病院边啊捧场顶面的扛棒，是地主要丁前，希望道路拓宽，莫来征收伊最后的土地。中学路还未拓宽进前我这是有350平，一只咧做工厂，因为中学路90米拓宽，所以呢，剩后壁这个4平，即摆因为高计划，搁要达我这4平征收，这是足无合理。嘉义市政府配合铁路国计划，要规划嘉义边啊嘉北车站的交通，暗算要甲这条街啊拓宽做22.7公尺。地主认为是家己的原因，这害伊最后4平的土地嘛去互征收。家己就表示，配合市府的交通建设，因家己嘛有土地要配合征收。我们了解市府会对这边周边的道路会进行一些拓宽。那因为这样子，嘉基也要配合，我们会配合，就是我们的400-500部员工停车位呢，也会被征收。嘉北火车站新建之后的新的交通流量所带来的一些人潮跟车潮呢，我们在这个保健街我们做了拓宽的这样的一个计划动作，那所以也会涉及到周边的道路的拓宽以及周边街角的这样子的一个拓宽。市政府都市发展处表示，这个道路拓宽的计划加强会影响5位所有权人，因是按照公共利益的角度来规划，甲任何人也是团体都无关系。若是真正的地主坚持要保留完整的土地，伫市府的都市委员会审议了后，会把伊意见转达予内政部，予内政部的都市委员会来审议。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云林县政府要提供3700万来补助顾客12间饭店业者来翻新建立品牌，望讲会当来提升顾客员工的品质。行伫顾客石壁德创森林园区，游客数大开感受大自然。云林草岭地区因为921地震，路是断20档。2022年分149架线草岭公路恢复通车，观光客慢慢啊回来。为提升当地民宿服务，云县府开3700万补助12间业者改善设备。筹措了相关经费来做改造，那县长业者投入1半的经费，那县政府也补助1半的经费来做这个观光旅宿业的改造，建立了一个永续品牌的概念，去影响未来在整个企业里面需要投入的人力的思维。所以在这个案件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感动的故事。云县府建设处表示，顾客向旅馆、民宿业者拢总61间，这届参与改造计划有12间，佮和云科大3校合作，针对门口以上餐厅或者是房间等等的进行改造，希望提升整体的旅宿品质佮服务。改造完之后呢，我觉得这个效益最好的就是在那个游戏区里面啊，大朋友小朋友全部都挤在里面，然后玩积木。我觉得这个是改造之后让我看到最大的差异。这对古坑乡的民宿，还有旅宿业者，还有饭店业者有很大的帮忙，还有就服务品质来讲，应该是会大大的提升。云林古坑有台湾嘉义原乡的好名声，包括华山、中湖、石壁、草岭、沿途美景，兼顾自然景观甲人文底蕴。云县府希望透过产官学的合作，让顾客旅宿空间是点点，嘛加入设计美学甲品牌升级的软实力，为地方观光吸引更较侪人。公司王伟雄报道。来看前美专龙球队25岁投手池洛希，今仔是开记者会，宣布正式加入日本职棒软硬应对3档入票15亿，大约是代表3亿合约，会继续成立18号的球衫。虽然球队跟我说第1年去适应环境，但是我想跟球队说，我会尽全力争取先发轮值，尽我的全力帮助球队拿下每一场比赛。最初からフルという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ですけども、こっちのプロジェクトのもと、しっかり、WBC もありますし、そういう意味では前半戦、から少しペースは落としながらですけども、彼の、能力をもっともっと引き上げれるように、やれると思ってます。池洛希伫记者会顶头是真感谢桃园的平顶高中的教练团、甲美专龙球队，佮日本软硬队的高赞哦。软硬应队嘛表示讲，会先互伊来惯习日本的环境，要随家吹压上岸。外界嘛真关心讲，池洛希敢会来参加台湾队拍世界棒球经典赛咧？球队是表示讲会支持伊来拍经典赛。再来看西班牙南部安达卢西亚有一个做帽仔的师傅，伊做帽仔有真特别手路，会用火去烧，佮去吹哦，甚至佮用镭射来雕刻。
因为做法是真特殊，所以影片伫网络顶头是真受到欢迎，向美国的名册拢专工来甲伊注文。西班牙做帽仔的师傅马德尔，甲液体喷起伫青色的帽仔顶头，刷落来规个帽仔就火。这款画面对足侪人来讲真刺激，毋过对伊来讲真殊常。今年伊42岁，即马毋但是梦庆，阁是名声烫惊声的做帽仔的师傅。毋过进前，伊伫咧中东的航空公司做飞行机的导致。10年前去墨西哥旅行，拄到一个专门甲人订做帽仔的女性，自迄时伊的人生拢总改变。I thought it would be very cool, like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buying all these like nice artisanies that you can put on a hat. So I started doing it. 原底马着学干那做兴趣的尔，结果愈做愈兴，家己开始学来做。过程当中，伊为着要找做帽仔的帽仔、刀仔等等的技师。食足侪苦，后来伊做出甲人无共款的做法，拄好伫咧即时疫情，互伊伫航空公司头路嘛暂停，所以伊决定规个人拢投入即份事业。But then it was a time. I remember I was actually already like full on in the business. That it was a couple of videos that they got very viral in social media. That was the moment that like celebrities start contact me. 伊做帽仔过程结合水烟、刀仔、火，有当时佫会用镭射雕刻，伫帽仔内底加图烧出来。伊的设计真特别，伊厉害做法嘛伫咧网络累积真侪买奖，有真侪艺术家，甚至佫有好莱坞的明星。即马伊加野时阵，一个月会当卖20到25顶帽仔。主要拢卖去美国市场。公司新闻王如梅编译。有真侪人爱坐火车去旅行，意大利真出名的东风快车，嘛是真侪人梦想中的行程。最近佫推出高级的列车服务，甲大饭店共款拢真舒适，佫提供米其林3星总铺西的料理。一抓4日的行程一个人爱3500欧元，大约是代表128000块起跳。东风列车酒吧的高级厅有别人的更轻声，这是做甜蜜生活这台高级列车的乘客才会使享受的服务。So far, it's very nice. Everything is very curated. It's beyond my expectations. 甜蜜生活是第一台由意大利家己制造的高级列车，内底有18条的路线，自中心站罗马出发。带旅客伫咧意大利的城镇细细看看咧，互乘客亲像行伫老电影的场景内底。乘客伫咧现场的拍照，甲迎宾人员的欢迎之下上车。火车的风格是50年代气派的古早味。列车顶悬有18间有液晶仔的套房，小小的车厢内底亲像住伫咧大饭店共款。So in the north, you will have a different menu than what we are doing, for example, in our Sicilian journey. But every plate is prepared in a proper way, in a perfect way, with giving emotions. 自套房餐车到高级厅，互乘客若像伫高级搁舒适的乐园。东风快车高级列车的经营者之一。阿尼塞达莱集团讲，希望会使打造会叮当的顶级饭店，带乘客体验深度的意大利文化。They might want to invest in a one-time life experience, or they just want to change and come from the yacht or from the private jet here on the train. What brings them together is that they want to be here. They want to taste this experience we are offering of La Dolce Vita Orient Express. What is interesting is meeting people and different experiences throughout the world. Experiences it's really nice. It's not nice. It's amazing. 经营团队计划伫2027年进前推出6台高级列车，载客目标数是6万人，估计营运的规模达到上亿欧元。同时来规划跨国的列车行程，包括伊斯坦布、克罗埃西亚，也阁有苏普利迪甲巴黎。未来嘛会布局沙烏地阿拉伯甲北非，进一步扩大高级列车的观光版图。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下晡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
北部地区上低14度，上悬16度。中部地区上低13度，上悬18度。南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1度。东部地区上低14度，上悬19度。外岛地区上低11度，上悬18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记台的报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